家好，我是木子。秋冬季节容易感冒，反复咳嗽。今天来分享一道秋冬季可以常喝的养生汤，润肺止咳又化痰，做法也非常简单。准备1个梨和适量的白萝卜。首先把萝卜去皮，清洗干净后对半切，再切成4等份，最后切成薄片。全部切好，装盘待用。准备1个梨，清洗干净后，先对半切去核，再切条，改刀切成小块。全部切好，装盘待用。准备1小块生姜，切片待用。锅中水烧开，放入姜片，倒入梨和白萝卜，盖上盖子，大火煮开。煮开后放2勺红糖，适量冰糖，搅拌均匀。盖上盖子，中小火再煮20分钟左右。20分钟后，萝卜和梨都很软烂了，就可以直接喝啦。喜欢的您就收藏吧，喜欢我的视频就点赞、关注、转发哦，谢谢大家。